给大家提个醒哈，最近啊流感的病人啊特别多，那我们科里呢竟然啊有一半的大夫啊倒下了。根据中疾控相关报告显示，目前急性呼吸道传染病总体呈持续上升趋势，其中流感呢已经进入季节性流行，阳性率跃居第一。尤其是今年过年比较早，到时候人员流动聚集增加，家里一个人流感了，那一家子都可能被传染，这个年都不好过。如果想要好的快一些，一定要做好以下3点。首先呢，就是如果出现发烧咳嗽嗓子疼这些上呼吸道感染症状，一定要及时做一个检测，或者是抽血化验一下。现在流感试剂盒很多，也很方便，家里呢自己就能测，当时就能出结果。如果明确是流感，可以针对性的用抗病毒药物，千万不要不管3721，直接吃点头孢就得了，不但没效，还可能会造成耐药菌的感染。其次就是流感后药物的选择，大家可以用一些中成药，可以参考近期北京、山东、四川、黑龙江等多地卫健委发布的冬春季呼吸道感染性疾病中医药防治方案，其中莲花清瘟就多次获推荐，疗效挺好的。它可以抑制流感病毒复制，能够有效缓解流感引起的咳嗽发热肌肉酸痛、咽痛等症状，还能够提高身体抵抗力，加快病情康复。不单单是流感像普通感冒等呼吸道感染性疾病莲花清瘟也能用。最后呢，就是要提醒大家，如果感冒发烧流感了，除了对症用药之外呢，一定要注意多喝水和补充营养，充分休息，别熬夜别加班，不要太劳累了，吃点好消化的，这样才能保证好的快一些。